尽在运通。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趋势新指标，我是黄子东。那今天是1月5号嘛，礼拜四。今天我们的加权指数上涨101点，但是我们看一下上市跟上柜的涨跌加速比，尤其是上柜更明显的哈，上柜今天涨467家，跌425家；上市呢涨670家，跌464家。好，所以投资人，你看这样的涨跌加速比，第一个，你虽然今天是上涨，但是如果你要就个股做一个中立的分析的话，你应该是认为多空均衡的态势。所以这个地方你在选股票，如果你买多，你站在多方，你必须要能够去注意你买的族群跟买进的点位跟卖出的点位。那今天的节目一开始，当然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必须要跟投资人讲，也必须要提醒你，这一个礼拜，当然我们身为台湾的民众，我们是开心的嘛，哈，说要还税于民，来导播这个地方放大。但是昨天的新闻哦，是不是这样子讲？说其中的1000亿，因为税收总共是4500亿嘛，哈，其中的1000亿会开始补助，启动第一波的加强韧性经济方案，基本上就是补助在绿能跟节能产业。那行政院的规划都还没有出来，市场上面吵得沸沸扬扬，说哦，既然要补助绿能，去补助节能产业，所以昨天我的节目是不是有讲？哈，昨天的新闻报章杂志全部都在跟你讲节能、绿能相关族群。但是反过来啊，哈，我们今天准备了一支 VCR， 就是要跟投资人讲，你看我们昨天怎么跟你分析这个族群的。来，我们先看 VCR， 导播，请。这些个股呢，基本上我们也请投资人留意一件事情。今天你看各家新闻报章杂志全部都在跟你讲绿能，相反的，我反而是跟你讲，今天1529的乐视绿能没有错，它今天虽然涨停，但是出现一个警讯，过高嘛，哈，过高你不要追，因为它有一个小警讯，就是今天它的筹码指标，这是我们的看盘工具啊，我们的操盘室专门在看的，别家你看不到。CV 筹码指标上升的有很明显吗？主力有大力进货吗？其实是没有的，持平也没有出货。看一下 AD 进出货线，它有进货没有错，但是进货进的不够多，所以相关的族群基本上已经太热络了。配合我们节目的侧标，这一个礼拜我们会开始做一个获利了结的动作，然后呢，等到它的筹码卖压宣泄的差不多了，后面我们才会再做另外一波。好，所以昨天你看完我们的节目，其实我们已经事先预告了嘛，哈，我们预告接下来我们会先把绿能节能相关族群先做一趟获利了结。看我们的节目跟别家不一样，哈，别家都是哎今天涨什么，新闻报章杂志讲什么，他们就顺着讲，相反的，我们是实务的操盘手，所以我们怎么买我们就要懂得怎么卖。像当初这张股票，昨天我们有讲嘛，哈，我们拿这张股票做一个举例，12月27号，去年2022年年末，我们买进，买在21块钱，1529的乐视绿能。但是我们刚刚的重播，是不是事先提醒你？我说，如果以筹码来看，其实没有那么漂亮，因为主力在这个地方有没有大力进货，其实是没有的哦。那股价上来了，试问你认为这一段是谁买上去的？我们认为很有可能是散户啊。那既然是散户买进去的，我在我的节目上面是不是也有这个义务提醒投资人，你要做卖出的动作？来，当初我们21买，因为我们看好这个族群嘛，所以今天1月5号，来，我们先看讯息哈。今天早上9:08，甚至我们在节目上先预告嘛，我说1529的乐视绿能市价这个地方先获利卖出，卖在平盘之上哦，可以卖在 23.5 以上哦，因为昨天市场都在讨论绿能，所以筹码会乱。今天1月5号 12% 先获利放在口袋，卖在 23.5 嘛。这一档股票今天到尾盘其实算对你很客气了，为什么？你看，来，
它今天的尾盘1:15之后还硬生生的拉一波，因为今天如果你以主力的心态来讲，我只是没有买进啊，可是我还没出货啊，所以怎么样，先帮忙拉一下。今天这一档绿能跌得算轻了啊，我们在平盘之上先卖，所以主力今天做这个动作对你算很客气了，因为你还有时间跑。相反的，其实有一些股票，因为昨天我们刚刚放的是1:30左右的重播，事实上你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我昨天完整的节目，我有讲，我说政府要发补助是好事，但是发1000亿说要在这个地方，来导播这个地方再放大一次，说加强韧性经济计划会补助在哪个产业，其实都没有讲哈，会不会补助到太阳能产业，我是不是在节目上面是先跟你打个问号，我说未必，因为如果你要说民生需求，譬如说我认为如果说绿能它会不会去补助电动机车，会啊，我认为有可能啊，因为现在我们的工商协会现在这个地方2030年为了节能减碳嘛，电动机车市售比要不要拉高，要拉高啊，刚好趁着这个机会补助在中下游的这个产业，我认为是合理的，但是需不需要补助上游的太阳能电厂或者是离岸风电，有顺序的嘛哈，先发电，后面电网管理，再来储能，再来是下游的应用，像是工业家庭用户还有电动车，我有讲嘛，我说这一次的补助未必会去补助太阳能跟风电产业，因为人家去年其实就赚得还不错，储能系统有可能啊，因为未来要发展，所以我是不是在节目上面事先做一个预告的动作，说我们今天要开始针对这些个股去做获利了结，所以不是像别人在那个地方讲说啊，你看新闻报章杂志讲什么，所以这档股票后面有机会，它中长线来讲当然有机会，但是你先必须要做一个了结的动作，一档一档来，我们一个一个讲。当初我们在讲这几档股票的时候，来先讲这一档8996的高利，当初我有跟你讲哦，市场上面有一些投资人把它归类为能源概念股嘛，我说没有问题，可以哈，因为它要发展的是叫做氢能源，但是当初我有跟投资人分析，我说你说氢能源能不能拿来当做电动车的电池跟拿来当做储能，不是不行，答案是没有必要。当初我们在跟你看这件事情的时候，台硕嘛哈，已经是第三代的王瑞瑜说他们已经研究磷酸铁锂电池已经12年了，真正要去发展储能柜其实用的是磷酸铁锂电池，电动车也是，甚至不是三元电池，简单讲一句话，因为成本的考量，你要发展氢能源电池当做电动车这件事情其实已经炒了好几年，实物上面从比亚迪到特斯拉根本就没有量产，为什么？成本嘛哈，所以如果你说你要发展储能系统，你要发展电动车，最大宗的还是磷酸铁锂电池这件事情，投资人你要搞清楚。所以来8996的高利今天有没有对你很客气？今天这一档比较不客气哈，今天这一档跌3.76%，中长线还是看好，但是我说你要知道哈，其中一部分，第一个占他们营收最大宗的是热交换器啊，热交换器投资人看图很简单嘛哈，就是像如果你有去过日本或者去欧洲，你就知道家家户户都有融雪器，寒冷嘛哈，北方啊，这件事情基本上投资人会说那它是一个景气循环股啊，所以没有错哈，占他们营收最大宗的热交换器这个部分其实是一个景气循环股，你说现在因为今年是寒冬，所以你要做一波可以，但是为什么高利今年可以创下新高，原因其实不是在氢能源，因为你还看不到营收，甚至很难量产啊哈，营收有机会暴增，但是它没办法量产，也不会是一个长线的大多头。高利今年能够创高，是因为你要把它归类在哪一个族群，伺服器相关族群，因为高利也算是一个我们台湾独家寡占的事业，它有做一个东西叫做水冷式伺服器，水冷式伺服器简单讲就是把伺服器泡在液体里面，那只要这个液体不会造成伺服器漏电就可以了，用水冷式的散热的方式达到散热的效果，那因为未来我们的伺服器我们会做的越来越小嘛哈，就会在越来越小的空间塞入更多的显卡，所以散热这件事情基本上各大的建制中心其实都很头痛，
所以水冷式伺服器，我认为是高利可以创高的原因，而不是氢能源。投资人你自己要能够去辨别每一个产业你应该怎么归类。所以昨天我们在节目上面跟你预告说，诶，如果你手上有高利，甚至你昨天甚至今天一开盘你先卖，我们讲的对不对哈？你自己帮我们做验证。甚至我有跟你讲嘛，我说真正要去补助，现在我们民众在吵的是什么？不是说啊太阳能面板啊为什么不降价，我们没有人在吵这个，我们在讲的是这件事情哈。补助不是补助在上游的发电，或者是甚至电网管理，我认为也未必，应该是补助在下游的电动车，或者是电动机车，甚至一些工业家庭用电大户都有可能接到这个补助。充电桩要补助，所以是下游而不是上游。所以来1513的中兴电，这段期间我说来这档股票是我们追踪最久的嘛，因为它算是一档指标股领头羊。当初我们在去年九合一大选的时候就跟你讲，我说选举完了之后很可能会不演了，2023年要开始涨电价了。当时我们跟你介绍1513的时候，本益比还在12倍，以一个成长的产业来说，本益比12倍委屈了嘛哈。那委屈11月8号预备过我们的强弱线，然后主力是有买进的哦，所以我们跟主力站在同一边。事后证明，现在两个月过去了嘛哈，当初11的线图12月7号当初也是放大量，我请你先了结一趟，时间点在12月7号到了昨天，诶，新闻全部都在讲，那你觉得我会做什么动作？当然是请你卖。来1513中兴电，今天早盘如果你卖掉了，请问你做的动作对还是不对？尾盘跌 2.83%。 虽然以我们这两段哈，我说从11月8号1513，你可能会说哈，老师拜托哈，人家已经涨了快 50% 了哈，今天回个 2.83% 好像不是很夸张。但是我说你看我的节目没办法嘛哈，我就这么龟毛哈，一个价位一个 tick 两个 tick 我都在乎。我们看到一些警讯，当然我们也顺便跟会员沟通一下，当我的讯息发出卖讯，不用考虑，按照我们的指令动作就对了。两趟加起来基本上50%了嘛哈。所以今天甚至昨天的节目你刚刚看重播，我们预告了嘛哈，我说今天你要先卖一趟，对还是不对，那你自己帮我们验证。所以昨天1月4号这一档股票乐视绿能虽然涨停，但是我们有没有失去戒心？没有嘛哈。绿能族群你要先做一个调节，甚至还有一档股票来顺便讲一下，6806的深威能源，12月23号当初我有跟你讲哈，我是这样子跟你分析的，我说它有很多目前为止，因为他们是采分期认列嘛哈，比例完工入账法，有很多像是离岸风电、太阳能光电，甚至储能平台的营收都还没有完全认列。最大的营收是工程业务，因为他们会针对目前为止电价现在是贵还是便宜，电价便宜我就先不卖电嘛，先接工程啊，如果电价贵了呢，我就自己卖电，很聪明的一间公司啊，很聪明的一间公司，所以控盘者也不会是傻的。6806的深威能源，刚刚节目一开始我们的 VCR 就是告诉你，你要买也要懂得卖，而不是看着新闻去做股票。6806这一档股票也没有很客气，昨天我的节目预告了，你赚一个波段很好啊哈。昨天1月4号放大量一根上影线，今天开盘我请你先卖，到了尾盘如果你有这几档股票，现在帮我们做验证，当然你未必是我们的会员了哈，但是如果你今天够聪明，你的动作是正确的，你先给自己鼓鼓掌，这是我们今天节目要讲的第一件事情。那顺便看一下我们的侧标。好，以中长线来讲，我认为今天我们台湾其实应该已经八九不离十了哈，我们要补助应该会去补助中下游，比如说充电桩的建置，这已经是政府明显的给你一个送分题，所以不是上游的太阳能面板，投资人你要小心哦哈，你要留意这件事情。第二个，我有跟你讲嘛，绿能现在是短线先休息，是因为技术面的筹码混乱，中长线我们还是看好，但是要等买点，所以昨天跟今天基本上你要先站在卖方。但是以中长线来看，今年2023年，我有跟你讲哈，你可以去搜寻一下2022年十大绿能新闻。第一个，欧盟是上修的，
再生能源的目标，他们是上修，未来要 45% 都是用再生能源发电，所以我们台湾也上修了哈，从 20% 上升到 30%。这些事情甚至乌俄战争引爆的能源危机，不是也加速再生能源发展吗？因为你看到现在的盘势，你说啊，乌俄战争还在打，所以这个族群你务必要留意，你要懂得怎么进。当然今天我们重点摆在你也要懂得怎么出。未来我们顺便跟你讲一件事情，来，未来重点会在电池储能系统，因为以整个产业的占比来讲，来导播稍微放大一点哈，电池储能系统占总成本的约50%到55%，比较不会是上游哈。再生能源的发展基本上暂时不需要补助，因为其实前几年已经发过了哈，接下来会补助在这些产业，请投资人留意。好，那你说哎，中长线投资人会手痒吗？你说以长线来看，哦，他休息好先卖一趟，但是还有没有一些政府补助的产业会成为下一波的主流？有，今天的节目我反而是先告诉你这件事情。绿呢，你要先了结空出来的资金，来，你要去买相关概念股。答案是电信设备、5G 相关概念股。第一个，你看到去年年中了哈，因为我有讲嘛，我说今年呢哈，上半年你看到联准会的态度应该还是升息，这个没有什么意外了哈。但是我有跟你讲，我说难道这些政府不需要选票吗？其实是要的，所以怎么办？货币政策这一只脚先拿起来了嘛，但是财政政策它会踩得更稳。所以我们先讲美国了哈，美国今天做这个动作有两件事情，他们今天哈，我们就跟着政府的脚步走。今天他为什么这一次哈是拨30亿，总共去年就拨了50亿美金啊？为什么要拨这个钱？第一个哈，选票。全世界都一样哈，为了做一些补助嘛，我们台湾也是在绿能产业做一些补助。另外还有一件事情，打中国嘛哈，是要去汰换华为跟中兴的电讯设备，所以跟着产业政策走，现在你应该是去做5G 相关概念股，也不是只有美国，因为我们先讲美国哈，我们很多的台厂基本上都去北美那个地方发展哈，所以首先我们跟着政府的产业走，在这个地方发钱。绿能做完了哈，这一段了哈，我们接下来我们就会把资金轮动到相关的族群，也不是只有美国，各国都在做一样的事情。你刚刚不是有看见吗哈？今天我们是在打国际杯，我跟你讲一个产业，不是只是跟你讲哦，台湾在发展，是全球都在发展，所以会带动一波攻势。今天也不是只有美国在发展哈，因为套一句连续剧的台词，我们回不去了。来，什么回不去？导播这个地方放大。2016年，全球的流量总需求是214 TB， 2021年呢，932 TB。啊，你认为接下来5年、10年，我们会不会走倒退？就是啊，我接下来我不需要资讯了。一定是你对于资讯的用量一定是一天比一天大嘛？接下来会不会有实现智慧家庭、远距上班？目前为止，欧美有一些国家是已经变成终身远距上班了嘛？所以对于流量的需求一定都是缓步上升。所以怎么样？甚至你去看电视 ，4K、8K 的串流，是不是你需要的流量是越来越大？所以政府需不需要推一个宽频的基建？需要的。那你要发展5G 世代，基本上有两件事情哈。第一个，我们从股票的结构面先来讲起；第二个，我们要讲产业的基本面。产业的基本面，来，我们留到节目的下半段再讲。因为如果你要发展 5G，Open RAN 的技术不可以减少。但是还有另外一件事情，所以今天要给你一档股票。来，我们今天先看这一档股票哈，网通相关概念股。它是2022年第四季哈才有新厂加入生产，生产的是新规格，因为你要进入 5G， 你就要开始增加新规格。公司自己的营收估今年的营收和去年比会增加一倍，增加100%。那这一档股票，其实我们先看现行哈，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我们今天准备了另外一支 VCR， 投资人要先厘清这件事情。来，第二支 VCR， 我们先来看导播，请。所以外资不玩，
你反而更要打起精神，因为有一些内资在操作的个股，其实也是有价差可以赚的。那讲到另外一档股票，因为刚刚我们讲了两档，好，来，另外一档是这一档8454的富邦煤。好，8454的富邦煤，第一个哈，它的底下有右权药局，这个你就需要一些技术分析的辅佐。我们买在12月23号嘛，哈，也带你看价格了，625。好，这一档股票8454，今天请问我们是赚钱的还是亏钱的？不敢说什么每一档股票的涨停板啊，哈，这个是神的工作。我们是分析师，我们就带你挑好股票，赚我们该获取的报酬。625买，今天是643，涨2.71%。面对这样的行情，我认为我们是有依据的去挑股票，不乱追不乱抢，而是带会员去做一个合理的布局。那为什么我们会去做这个布局？眼尖的投资人先帮我们检验一下嘛，哈。第一关是什么？这一档股票它是高档还是低档？它是低档。好，那你这个时间点买，因为如果你去看一下这个族群，基本上过年了哈，我是以华人的过年来算，都会有一波购物的旺季，所以这些都还没有反映在基本面。好，我们回到节目的现场哈，投资人你有兴趣，刚刚我们放的是 VCR 嘛，你有兴趣可以去看那天的完整节目，我们针对富邦煤这档股票我们有做一个完整的介绍，基本面我们就不复述了哈，买在12月23，刚刚的 VCR 也有告诉你哈，我说我们买在625，12月23号买的嘛，到今天1月5号，今天这档股票收在729啊，如果你买在625到今天729，连手续费都扣给你了，今天还曾经一度快要飙到涨停板，但是后面小可惜了哈，只涨 4.44%， 你目前为止一张就赚10万块钱而已，不是很多。重点是不是跟你讲基本面，是今天我们跟你讲每一档股票我们一定都是在低档先做买进的动作，而不是看新闻然后去追高，这是投资人跟着我们脚步一个很重要的重点。所以来，这档股票也是一样哈，今天这一档股票我们先就技术面跟筹码面来研究它是不是在相对的低档，至于这档股票基本面的部分，我们留在节目的下半段继续再讲，我们先进广告。就是不要错过任何一位名师，手机扫描 QR Code 锁定运通财经台频道，24小时帮您解盘。2781-0909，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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韵达投顾真心照顾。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专业智慧经验负责，用最严谨的态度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韵达投顾真心照顾，02-2781-0909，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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韵达投顾真心照顾。车怎么看的？看呢？预防二次交通事故有方法：一、开启危险警告灯，在适当距离放置车辆故障标志或其他明显警告设施；二、拨打110报警或119救护伤患；三、标会车辆位置，可用手机拍摄机证；四、无人受伤时，将车辆移到不妨碍交通的地方；有人受伤时，当事人均同意再移动车辆；五、在路边或路外安全的地方等候警察到场处理，预防二次交通事故发生，放波化仪等就对啦。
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哈。那不好意思，节目时间不太够，我们只能做一个总整理。现在不只是台湾，全世界各国都在推宽频的基建。那我有讲嘛，我们要往下一个世代迈进，投资人要注意到 Open RAN 的技术。Open RAN 的技术简单讲，就是因为我们的资料用量需求越来越大，行动装置的资料用量也越来越大，所以也不会再像以前那样从中央基地台发讯给我们，而是我们的周边会有更多的小型基地台，而有这些更多的小型基地台就会带来更多的商机。这一档股票相关产业第四季，去年第四季才有新厂加入生产的新规格，今年的营收估计是成长一倍，很有机会复制什么？复制富邦煤的走势嘛，哈，富邦煤买625一张赚10万，这一档股票现行涨得一样，后面也有机会，有兴趣的投资人可以跟着我们的脚步操作。节目时间就到这个地方，投资人操作顺利，我们下集见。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站住！口令：谁？僵尸。去哪里？去市场。做什么？吃鸭血。冲！怕找道长。冲！不然是什么？你说。你看牙医。错，炒大肠。僵尸，炒大肠。你饿了吗？精力充沛。啊、你怎么知道？我每天都马在这里。干杯！宝利达蛮牛。2781-0909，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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韵达投顾真心照顾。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专业智慧经验负责，用最严谨的态度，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韵达投顾真心照顾，02-2781-0909，2781-0909。